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刘畅只好低下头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为什么瞒着我呀？你告诉我，是谁要杀你？你告诉我。刘畅硬是把薛华推出了病房。行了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先走吧，让我安静安静。郭蓉蓉看着丁乾，咱们上次去植物园调查，我还真没太注意这小子，看他西装革履，人模狗样的，感觉还挺稳重的呀，怎么实际一接触，我感觉他有点犯彪呢。彪是东北方言，形容一个人傻气，做事不走大脑。丁乾没有发表看法。郭蓉蓉又说，看他老爹蹦精蹦灵的，这儿子一点都不像他，是不是富二代都这样啊？与其找个这么彪呼呼的，还不如屈村找你这种老男人了。喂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屈尊呢？你以为老男人就能看得上你了？两人正在打嘴仗，刘畅回来了，脸上带着尴尬。郭蓉蓉笑着说，把男朋友送走了，那孩子看着挺实诚的，给你送这么多花，让他多坐一会儿嘛。我都说了，我跟他只是普通朋友，不是男朋友。刘畅再次强调，无意中碰上丁乾的目光，心头一坠，急忙把头转开。丁乾心有计较，没露声色。这时候郭蓉蓉接到孙建州的电话，催他们回去，说有事情商量，看来他那边有了进展了。于是郭蓉蓉在刘畅和冯远这边留下一个值班警察，确保两人安全。孙建州笑呵呵地说，我这一天多呀，带着人把刘畅的公司详细调查了一遍，问过不少人，包括刘畅的客户也都了解了，估计你们猜不到我都了解到了什么。难不成你找到凶手了？凶手倒是没找到，不过找出了一个姘头。郭蓉蓉来兴趣了，姘头谁啊？刘畅的公司老板马任峰。老板岁数应该不小了吧？50多岁了，现在老婆是二婚，在家做全职太太，儿子在英国读书，家里还有个小女儿上小学。那刘畅不成了小三吗？是啊，只是公关部门的人私下里偷偷向我透露的。刘畅今年才25岁，到这公司工作还不到2年，现在就已经是公关部门的负责人了。马任峰外出谈判总会带上他，足以看出对他的器重。他们的关系在公司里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。我还听说啊，刘畅刚来公司时跟公关部的原负责人关系有些暧昧，那个男的也是一个有妇之夫，后来刘畅跟老板相好之后就把那个男的给调走了，把刘畅提拔为部门一把手。看不出这个刘畅瞧着老实巴交的，还真是一个绿茶婊呀，专门勾搭上司。我就说嘛，第一眼瞧见他那副可怜兮兮的样子，我就感觉他是装的。郭蓉蓉得理不饶人，这样的女人就是想利用男人往上爬，以仗自己有点姿色，装得像个无辜宝宝似的，其实她每一步棋都是算计好的，这样的女人最能挑拨是非了。孙建州觉得郭蓉蓉的话很有道理，跟他调查的不谋而合。这个刘畅确实不是个省油的灯啊，他这样乱弄，会不会无意中开罪了什么人，想要对他报复呢？我觉得这种可能性是很大的呀。凶手杀人手段虽然离奇，但其实他并不是乱杀无辜，他的作案目标都是围绕刘畅展开的，涉及到刘畅的人他绝不手软，但我感觉他更多的目的是在恐吓刘畅，而不是急于杀死他。当然了，要不是有冯远这个傻瓜插进一脚，凶手或许把刘畅活活玩死。从这方面说，刘畅肯定跟我们撒了谎，他说自己没得罪过任何人，但其实他自己心里清楚，他得罪的人还不少呢。我说的没错吧，大叔？丁乾说，
这个女人确实对我们是有所隐瞒的，不过给我的感觉，她好像已经猜到了一些什么，只是她并不希望我们往下深挖。当然不希望了，她那些破事要是都挖出来，还怎么做人呢？她的玉女形象不是全毁了？孙建州说，目前从我们掌握的一些情况来看，这些跟刘畅有关系的男人，甚至他们的妻子，都可能有作案的嫌疑。被刘畅从公关部门挤走的那个前部长叫杨明，现在已经辞职了。据说这个人就是曾经扬言要报复刘畅，但是后来事情就不了了之了。你们调查过这个人吗？查过，他现在不在平江，去了外地，什么城市还不知道。另外还有老板马任峰，虽然他现在暗地里跟刘畅如胶似漆，但两个人有没有矛盾谁也不清楚。还有马任峰的老婆，是不是知道这件事情，是不是暗中也想报复，我们现在不得而知了。这个女人的生活圈子太复杂了，很多人都可能有杀人动机，到底是谁还需要仔仔细细查查。但至少啊，我们知道凶手信奉邪教，这一点可以帮我们筛查凶手。几个人正在商量，物证科的周科长兴冲冲地走进办公室，告诉你们个好消息，那个金袖扣的来源我们已经查到了。孙建州迫不及待地说，快说说。是2014年纪梵希出的限量版男士西服套装，平均每套价格在20万美金，折合人民币得120多万一套呢。这个版呢，只做了40套，其中销往中国的有17套，平江只有一个人买了，你们猜猜是谁？郭蓉蓉说，不会是马任峰吧？我们正想查他呢。不是，是薛月山。他？几个人面面相觑，这个人可是万万没有想到。转了一圈，居然还是老熟人。孙建州摸着脑门就说，咱们一开始不是没怀疑过他呀，但这家伙有不在场证明，张勇的举报也被他轻易的化解，他可不那么容易对付。但最主要的，我觉得他跟刘畅之间没有什么瓜葛吧，当时是没有发现其他更加合适的嫌疑人，我们才调查他。不过比起他来，现在的马任峰和杨明都更像是凶手啊。无罪谋杀 VIP 版本每天至少更新8集，好听的故事无需等待，直接在喜马拉雅 APP 搜索无罪谋杀 VIP 就可找到购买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加本集标题我的微信咨询。感谢收听。